大家好，我是末日巧匠哦，今摆要来教大家安怎修理这个五蚊灯歹去啊，电火袂倒，哦，今摆袂倒，开关切落嘛袂倒，哦，咱会先排除就是讲，咱先换灯管落试看卖啊，哦，然后先去买试灯管。 咱搁先换一支新的灯管落去。下面要打准哦，打准到200起来。然后插好了，新的灯管交易控制，它也显示，它也，然后，咱即摆连看都是笨笨的看，伊这个传统式的灯会启动哦，都有一个变电器笨笨的。然后即摆，哦，进拍的。 带大家来看，哦，这个伊甲拔起来缩小了，哦，传统的你若迄个灯火就是这个，哦，咱的关灯，传统的是关灯是这一种变电器变电的吼，啊，咱这共款改下入去，伊这个抽出来了，共款一个啊灯泡啊安尼呢，哦，咱甲先测试者，就是讲，咱先甲割2条线，哦，咱先试一下。 看确定是这个变电器看啊，咱等下要压缩加话看根无。我咧查你有干？咱这拢先甲插入去，对啊，等下来试看卖。好，另外一边插进去了。另外先送灯，来，这个就是变灯啊，哦，咱送灯看卖啊。 管无平的款，好有啊，哦，安尼就是启动过啊，启动过啊，安尼就是这个变电啊，这个变电啊，咱搁去迄个5金行吼买一个啦，吼要转来换啊，甲量一下就好。 这会松动，所以讲食一寡烧入去，哦，伊袂松动。这个要拿出来有一点点诀窍啊，就是先甲补一寡烧入去吼。 要出来，才好出来。莫安尼打吼，你这个洗要溶解不好溶解。哦，这种东西没有分正负极啊，无分正负极。这变电啊吼，我平常买10几块就搞定啊。所以这物件吼，免摕迄种修理性的，比来要用。 补焊进去就好了。好，来试用一下。哦，测试一下，哎，可以了，关掉，开起来，哦，好了，都可以撑个3、4年、4、5年。